近日，据媒体报道，此前在解放军的某次打靶试射中，关键时刻中国关闭了 GPS 系统，转而采用国产的北斗导航卫星进行制导。之后的试射结果来看，导弹依旧准确命中目标，这让美国彻底傻眼了。五角大楼官员评论称，后悔当初的一个决定。对此，有军迷评论道，当初中国曾利用 GPS 进行制导，被美方直接关闭导航功能，曾让中国东风受制于人，如今中国终于不再受制于人，因为美方的这个行为更加坚决果断了中方科研人员的想法，那就是让中国的导弹可以利用中国的导航卫星。在96年的大演习里面，被美国切断了 GPS 信号以后，中国的两栖导弹彻底射失了，这就迫使了中国开始研究自己所使用的定位系统，以避免在关键的时刻出现了定位信号丢失而导致重要的导弹彻底迷航，错过战机这一结果。北斗就是为此而生的。中国的北斗卫星是除去美国的 GPS、 俄国的格罗纳斯之外的第三个成熟的卫星定位系统，通过一共35颗卫星对全球进行定位。作为中国的定位系统，这一套装备在军事上可以给各级部队进行定位，甚至高层指挥部可以通过北斗卫星给每一级的军事部门传达相关的命令信息。在战略上，完全可以通过北斗卫星导航和定位系统直接远程接通包括国外的军事部队，导致不会延误军机，必要的时候甚至可以用于引导弹道导弹，精确校准其落点，保证有效命中关键的目标。而且由于发射的卫星更为先进，在最近的一段时间里面，北斗导航系统的技术先进程度会稍微高于美国的 GPS。 毕竟考虑到资本的问题，在天上的老卫星退役以前，美国人是不会考虑更新换代的。美国人评选全球五大陆军号称无人能挡，中国人前四大全被我们揍过。最近一段时间，随着美国不顾一切的利用军事力量转移国内矛盾，让全球的局势陷入紧张，也是在这样的时间里，有美国人在网上评选出了五支全球最强大的陆军战力。不过这份名单在中国网友看来却显得多少有些讽刺了。据环球时报在8月28日援引美国国家利益网站的报道显示，虽然在过去一段岁月里，海洋和天空是各个大国之间对抗的主战场，而随着时代的进步和技术的发展，地面作战的重点也开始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全新的技术，全新的理论，让现代化的陆军不再是对拼人数的消耗战。而该网站认为，评估一个国家的陆军战力可能有三个主要方面。首先是陆军能否获得国家资源投入下的创新技术，其次是陆军能够在独立作战的情况下得到当局的足够支持，最后是陆军能否拥有或学习作战经验，拥有强大的现代战场适应能力。而基于这三点，美国人评选出了全球五大陆军，分别是印度、法国、俄罗斯、美国、中国。不说前三，就单是印度和法国，就让不少网友觉得有些讽刺了。而该网站的理由就是印度的国内局势和周边环境都充满动荡，不是在国内评判，就是对付渗透进来的武装力量，再加上时常在克什米尔地区与巴基斯坦进行作战，因此无疑拥有很强的作战经验。因为武器装备方面来自于世界各地，因此在军事技术领域的复杂性也能让对手感到棘手。而法国陆军这个常年出现在各类国际幽默的角色能排在第四，则是其军工产业依旧保持着欧洲一流水准。尽管在很长时间里没有人能在法国投降前攻入巴黎，以及崭新的法国二战步枪只被扔在地上过一次的梗十分出名，但在低烈度的作战中，阿富汗、北非战场却给法国陆军提供了一个积累作战经验的场所，而当局也十分乐于对陆军的技术装备投入大笔资金。而俄罗斯和美国双方在战场经验方面无疑是十分充足的，前者在叙利亚充分试验了自己的各类军事装备，而后者则在全球各地都拥有丰富的作战经验。但在技术水平方面，俄罗斯因为经济不足导致新技术的进步缓慢，在陆军评定上落后于美国，因此排在第三，美国位居第二。
而该网站将中国陆军排在第一位，则是因为随着解放军军事现代化改革趋近完成，尤其是伴随着中国经济实力的巨大腾飞，全新的技术创新给中国军事力量带来了充足的进步。尽管在近些年没有具体的对外实战经验，但是其获得当局的支持绝对不比其他国家要低，加上过硬的实弹演练，没有理由认为解放军就不能在战场上发挥出自身应有的实战能力。有意思的是，有网友讽刺，就美国陆军那个公认的第三等人还好意思拿出来说事，要是没有美军在空中和海上的支援，早就被赶出阿富汗和叙利亚了，还总觉得比俄罗斯强。当然也有网友表示，印度陆军、法国陆军、俄罗斯陆军、美国陆军前四大都被我们揍过，总觉得自己技术进步了就不会输了，难不成中国的科技还是停留在半个世纪前吗？外网键盘下交锋，印度与土耳其网友巅峰对决，到底谁才是世界强国？近段时间以来，印度人对于自身的军事实力似乎产生了一种不可描述的自信心，不光是在国内鼓吹无敌论，甚至在外网也常常拿出自己超级大国的派头，肆意攻击他国来标榜自身战力。而就在最近，在 YouTube 上，印度网友与土耳其网友就在到底谁才是世界强国的问题上展开了一场巅峰对决。从龙腾网在8月29日的消息来看，争论最开始是因为 YouTube 频道上有人制作了一个名为《印度与土耳其谁更强》的视频引发的。当时有一名网友认为，光是从历史角度来看，土耳其人就足够战胜印度了，双方根本没得比。这一下可就直接戳到了印度这个拿神话当历史的软肋上，直接激起了印度网民的怒火。有印度网友直接点名，别忘了是印度孕育了孟加拉国，你们居然不感恩，而且别拿过去说事。印度拥有一支世界上最强大的军队，土耳其向印度开战就是自杀。也有印度网友表示，不要沉浸在过去，重要的是考虑现在，现在印度是你们土耳其的爸爸的爸爸。眼看着印度网友的挑衅态度要激怒土耳其，不少围观网友开始拱火挑事，比如表示法国支持印度，埃及支持印度，我们都是大和尚的文明，希腊支持印度，巴基斯坦支持土耳其的各类留言。不过很快土耳其方面的键盘大军就抵达了战场前线，有土耳其网友讽刺，埃及和印度的关系非常糟糕，你在说什么鬼东西，印度根本算不上印度河流域的文明。9000年前印度河流域文明就拥有了基础卫生条件，比如厕所，而到现在印度 70% 的人口用不上厕所，也不知道是因为印度常常标榜的超级大国。有疑似美国网友表示，无论印度拿100个还是10000个士兵都没法和美国对抗，即使用命去填都不行。现在战争不在意你有多少人，你这算什么超级大国？有意思的是，印度网友很快拿出了自己最大杀招，甚至顺手扎了美国人一刀。印度网友认为，印度在全球中占据着重要的主导地位，美国都依赖印度的药物治疗新冠病毒，美国就会在全世界监听别人，你们现在为了选票正在祈求印度的支持，拜登还制造了一些假新闻声称印度人支持他，美国根本不能和亚洲国家竞争，因为虚伪的白宫根本没有来自世界任何角落的真正盟友。当然随着键盘交火，整个评论区开始逐渐走向人身攻击，印度人甚至等得不耐烦了，开始叫嚣那些土耳其人赶快回复，不然就私信你了。不过也许是因为有人举报相关攻击性词语，导致原本的视频被封了。值得一提的是，有我国网友调侃，嘴炮大国间的战争太残酷了，这要是韩国也加入战局，恐怕宇宙都难以维系了，必须呼吁大国间保持克制，限制键盘战争的规模，维护世界和平。